还有啊，我都说了别点那么多，都吃不完。你看这都没吃呢。这样，别的你别吃了，把这个留下让你吃，剩下的交给我。你吃我剩下的，不觉得别扭？为什么别扭？家里人啊。这点倒是跟我弟挺像的，总剩东西，吃不完。我是食量小。你弟弟不是过继了吗？在过继前，我带了他2年，那时候他还在上幼儿园，我上小学。我弟小时候也挺懂事的，他的幼儿园下午经常会发营养餐，他那时候总想着把好的东西留给我吃，他就会拿个小袋子，把营养餐装回家带给我。后来被老师发现了，发现这孩子明明是长身体的时候，却总吃不完东西，还带回家，然后就被请家长了。那是你去的啊？除了我还有谁？老师第一次见我，他也吓一跳。过继以后，你肯定很想他吧？没办法，那时候养不起他。对了，我今天下午还有个面试。你去吧，不用管我，我一会儿自己出去溜达溜达，逛累了我就去球房等你。这样，我带你去个地方，你在那里等我。好。Just a moment. Here's your room card. Yes, enjoy. Excuse me, I reserved this online. You reserved it last week. 来这儿干嘛呀？你不是要去学校吗？给你订了一个房间，今晚睡酒店吧。我那里地方太小了，看你昨天晚上一晚上没睡好。没有，我睡挺好的。不用了，这太浪费钱了。已经订好了，留的是你的名字，自己 check in OK 吗 ？OK。真不用。我7点来接你。等我。这里边的人都是你们求室的吗？也不算吧，我们这儿不是那种特别成熟的绣房，所以杨哥从来不收取我们的奖金提成。这儿是大家的一个家，他也是大家免费的教练。所以主要还是对外营业赚钱了。对，主要是靠青年旅社的住客还有附近的一些爱好者。但是这个年代喜欢台球的人越来越少了。自从盘下来这之后，每个月都在往里亏钱，现在是这个情况。昨晚睡得少，下午补补。我刚刚还没说完呢，你就走了。我们能不能 AA 呀？我不想一直老让你花钱。我们能不能 AA 呀？我不想一直老让你花钱。这是一个男女平等的社会，你这样我会有负担的。
你现在还在读书，而且刚刚孙周也跟我说了，台球室一直在亏钱，是你一直往里填。台球室一直在亏钱，是你一直往里填。后悔吗？找了个穷学生。想什么呢？谁还没当过穷学生啦？我就是因为职业特殊，所以才能那么早赚奖金的，不然的话，我不也是穷学生吗？谁还没当过穷学生啦？我就是因为职业特殊，所以才能那么早赚奖金的，不然的话，我不也是穷学生吗？